有点，这样吃才更香哟。不变，你可以试试。我就再信一次。真好吃。哥，吃了柠檬谢谢你。好。自己吃点血肠吧，半夜了没情况，估计姐啥呢？三点了还不睡啊？这不是被馋醒了吗？吃吧。差不多了，我们休息去了啊。哎，当做减肥喽。吃饭了，来来来来，看来演呢。哎，等等等等，我这就拿东西来了，走，快走快走快走。给他晾上，我要多你吃几天。哇！哇！嗯，真香啊！哇，太过瘾！啊，我做一天都上瘾。肯定是日本菜。我的小弟，来，一人一个，一个。